得跟野人刮点像，这玩意儿我就信了。一块钱你哪里长得像男神呢？帅呀、啊！你看让大家看了，脸上一堆巨马炮，哪有个帅字啊？一边去。那个这个姊妹啊，我没有别的特长，你就看我两条大长腿，你喜不喜欢？喜欢等记者。小姑娘，你就看我这两个大眼袋，你爱不爱？你别看他，你看我，你看我呢？你看我，看我，看我。听不懂是吧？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一个，我一个，咱俩之间只能选一个。那必然选我呀，是不是啊？你不要纠结，因为选择了我，一旦拥有，别无所求。爱神嘛，就是神，不走寻常道，选我就对了。我喜欢你什么？我喜欢你肥而不腻，薄皮大馅十八个褶。对，你就是我的这个大宝呀。听说在树林里，野人和大眼袋最配吗？咳嗽痰多，痰多咳嗽，去根不复发。男神和永远，眼袋永留存。我走了啊，弟弟，哥哥，乖，哎呀，把我带走了，乖，哥，乖。你看这位朋友啊，你看能不能这样？不如你放我走吧。不是，你是咳嗽是吧？哎，不是，我治咳嗽不行啊。